多多，你在那边还好？啊？我没懂你在那边用什么钱？随便烧点给你买点菜吃。很多每天你日日夜夜，我们刮风下雨我都为你，对你就走。我操！我走了，一定要给他付出代价。等我。什么情况？你回来没？为什么啦？鸵鸟是吧？鸵鸟那是我搞死的呀！不是你还是哪个哈？就你以为在哪？这样的真没是我。没事，你要你负责。你忙抓你头发，我帮他找多少子？啊？人家死在可能过年的。我要钱呢。要钱？啊，你还有脸要钱？你เข้า没？哎呀！เข้。哎呀！你妈！你关了没？脱衣服。哎呀，我自己来，你跟哪几呀？中我啊中，你动作慢了一点没？他妈给我送你两个背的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下雨你没见嘛？下雨要倒着来扣，拿到。闭嘴！没的，这个吗？啊。没呢，我没认得这种哦，我认得做好的那种。你是练好的，打的话多嘛？拿个我过来一个，哎呦我的妈！叫我了是嘛？那么一个嘛，我办种样子，好办，快点！送我们一个那个玩个夹。哎呦呦！别笑。你！哎呀，没吵，你也没吵，哦，放。三度落嚟，冇少追麻的。啊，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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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花燈啊，花要用錢啊！叮鈴鈴就地鈴鈴啊，大上老轉嚟做鈴。揾你咧，坐隻綠豆鳥呢，啊，坐隻瓜橋，啊，坐隻瓜打，瓜橋瓜打，沒吵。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啊，就这样子得了啊，送到国教了。啊，哪个教的？哪个？哎，几日呀呢？这个要一个，这个拿走的呀？拿走的领啊，都是要点的这种哦。领嘛啦，人家来比不？哎，没乱讲这种。笑。铃的声悄悄地刺激耳朵，这一次回首，恐怕再没机会问。那边有电话哦，随后我走了，变了这个我给他干你。换你躲进我双手，想靠在曾摇动我的天空。别说话，泪水里